哎呦，看看大爷大娘的柯基跟马犬，这马犬是个红马犬了啊。大娘把这个柯基给让我看看脸行吗？哎呦，还有这马犬，哎呦，这个柯基能难看这个，这上面缺一块多少钱？500。妈的，这个柯基500，两个都一样的钱呗。这个贵的。这又贵了。啊，这个多少钱？600。哎，600，我觉得贵多些嘞。我看有脖子，你看3头。这一窝的，一看都一窝的。你看这边3头大尾巴，正面还有白点嘞，白毛嘞。这几个月了？2月了。2个月哈，这个600的还行哈，600的不孬，600的买回去自己养的。这是母狗，那个呢？那是公，我看看。这个脸是属于鸳鸯脸。哎，对。你也别说你也别说那个海盗脸了，你就说鸳鸯脸。那个500块钱是吧？最少多少钱？说都卖价啊？说都卖价。说卖价，在让点钱都那个难看啊！啊？对不？要是好卖的话，都早卖了。那这都卖价了，那比他脑袋还这个价了。不能少了呗，这。能少着2.6。你说能少多些吧？我看能帮你卖出去不？少450多块钱。让50，300还拿不了吗？这个最难卖了，你看还是公的，又不能生。那个白头的卖380，350，300。大白头的卖380，看这个是半个白头，半个白头450，多了70块钱。这个柯基行，做了几针疫苗了？2针。做了2针了，这个600块钱买过去也行，这个还能少吧？少也没大奖。这个能少多些吧？能少多些吧？你想要让50块钱。这个让50，那个让50，合起来是1000。是1000呗，合起来。那没有900。900，当然900的，你看。450， 450，550，不是900，900，你都说900了，你都说900了还，它又变成1000了。900我拿了这2个，行吗？行吗？这2个？不行。我买了之后养着玩，这狗没人要，我是想让你回家，对我直播来，你行吗？行呗。我能卖不卖1000？啊，1000，2个还1000。马犬呢？马犬少500不卖。马犬少500不卖，没了呗？一个公的，红马，俺让顶跑吧行吗？红马少500不卖了。来，太小了哈，这个马犬太小了。走2步，耳朵没立起来，还行。咱就剩这一个了。这个做几针疫苗了？那是公马呗是？我一照它的小狗狗，你看它急了。这也不是正宗的红，这有点黑马。红马那是豹红马，知道吗？这是红马，要人卖这个家伙，它要人卖。大狗哈，大马犬，马犬柯基。行，这个大爷要价格不高哈，你看。450，550，那个是少500不卖是吧？你这个马犬，俺说实话，你让我50，450，我不给你降价了，450，行吗？啊，你光说不能卖，你不卖我走了，真的，走也不卖，给你不少了，让50，那个马犬让50不行吗？不卖，那不卖也不能为难你，往上这边看看吧，这边有金毛。这是大头金毛嘞，你这金毛啥价的？金毛啥价的？8张。你这抱起来看看吧。这个8张的，哎呀，没多少天啊，这2个，你抱起来看看。头盘怪好嘞，头盘好，颜色也好。我就是这个那个狗该爆了，给倒腾窝的。这个感冒了。感冒了。你看看感冒了，黄鼻涕流出来了。来上冷一着了。风大刮的，这是血统的嘞。这家都烤冷的。
行行行，8倍有点感冒了，那不讲价了，那个不能哈。这一感冒，万一再传染了那个，再传染了麻烦。这个真不能，这两个是8倍，讲价可能6倍能拿，6倍能拿的话那是合适很了，对吧？来关注一下吧，今天就到这里。这边还有大疆的卡姿罗，让我喊我多少次了，帮他卖。卡姿罗现在难卖哈，咱先报一下吧，行吧？报一下你卡姿罗看看，这大疆家的卡姿罗不错，这是公的，这是公的，这头盘哈，1000多，1200能拿了不？现在1200能拿了吧？拿不了了，还是要1400-1500。行，还行，咱都到这吧，今天就到这里啊。这卡斯罗还不孬，他家是专养卡斯罗的这个大娘，我去过他家，来关注一下吧。今天就到这里啊，关注一下小杨哥啊。